末日降临，我做的第一件事竟是先给自己注射大量病毒，因为我深知只有这样才能升级天赋，从而觉醒全球唯一3S 级隐藏职业病毒君王在末日称王，并向黑暗母狗赫尔多斯复仇。这一切只因在2054年的6月15日，宇宙意志降临地球并开启试炼。到时，九层以上的人类都会死亡，变成丧尸。与异世界内冲出的怪物一同横行侵略，而热武器将全部失效。世界在短短一夜之间便迎来末日。不过，伴随着宇宙试炼带来的危险，活下来的人们也获得了相应的机遇，开始觉醒天赋能力，并且还有许多副本神奇的装备与道具也随宇宙意志一起降临地球。 这些好东西甚至引来了掌握宇宙规则权柄神，由于神无法直接插手试炼，所以他们以庇护为名吸引人类投靠，企图从中获取利益。上一世我实力不强，付出许多才终于加入黑暗武神麾下。不料自己拼命完成赫尔罗斯交付的任务，试图加重在他心中地位，却没想到就因为一次任务失败，就被这个女人强势抹除。我清晰记得临死前赫尔罗斯那高高在上的姿态，白魔圣者陈白，以这次任务失败让我心情很差，所以你就去死吧。我卑微的祈求黑暗母神大人，请你念在我之前的 功劳再给我一次机会吧。卑贱的人类没资格要求机会和你的白魔城一起泯灭于黑暗吧。伴随着赫尔罗斯的话落，白魔城紧跟着倾倒坍塌，我也被吸进深渊，堕入无尽黑暗，濒死之际，我内心充满了不甘不服。当即脸上露出狰狞的邪笑，并竖起中指。黑暗母狗赫尔罗斯，拉屎了雷！不等陈白骂完，赫尔罗斯就彻底终结了他的生命。谁知在我的意识消散的前一刻，胸前的沙漏像炼金一生挥起来，随之发动了时光倒流效果，使得我直接重生回到了大学宿舍。当我看向沙漏两极反转的呈现，才瞬间明白，原来是这件宝物让自己回到了前世，而这个沙漏是他在宇宙试炼开始20年后得到的道具。因为探测不出任何属性，并且无法摧毁，所以我才一直将其带在身上。拿起手机，才发现现在的时间是6月5
就可以让他升级。这一次我一定要变强不依附任何人获胜。我要强到可以将神采再脚下。赫尔罗布斯，你我等着吧！当即我就动身前往医院，因为我前世觉醒的天赋是一级病毒抵抗，所以按照那个办法，想升级天赋就必须用病毒提前激发并强化天赋。于是我趁着医生和护士谈话期间，偷偷潜入觉醒，成为丧尸人类的房间，接着拿出针管提取丧尸身上的病毒血液。这些应该足够激发我的天赋。很快，我再次回到宿舍，却发现同学都去了通宵，然后我拿出针管，义无反顾地给自己。 注射进去，尽管面临可能死亡的威胁，我也不想再苟且偷生数十年。毕竟，即便知晓未来，如果仍是觉醒一级天赋，因为太弱而错失先机的话，那么重来一次还不如死了算了。片刻后，我只感觉全身颤抖无力，两分半后，眼前出现了黑暗女神赫尔罗斯的身影。来吧，陈白，放弃抵抗，投身黑暗。身为卑贱的人类，成为黑暗的一部分是你最合适的结局。我怎么可以在这里倒下？赫尔罗斯，我一定要征服你！我的一声怒吼引来了许多同学围观。当看到我空洞的眼神、狰狞的笑，瞬间吓得毛骨悚然，大小。 便失禁，直到这时我才清醒过来，并冲向洗手间，成功了。看来那个说法是对的，丧尸病毒没有杀死我，自己的天赋升级成功了。不知道天赋觉醒后会是什么等级？下一刻，丁，陈白，恭喜你被选中成为先行者，获得先行者称号，并提前觉醒宇宙意志的声音响起后，陈白当即打开属性面板。 发现自己不仅拥有了百分比加成完美称号，更是觉醒了全球唯一隐藏天赋——传说中的三 S 级职业病毒君王。将自己原本的一级天赋病毒抵抗，但升级为三 S 级隐藏天赋病毒君王后，我便获得了最强病毒性能，能够吸收、利用、操纵、改造，甚至创造病人。不过目前我的天赋属于初级阶段，需要吸收大量的病毒来提升能力，所以当即我就来到江城第医院，这里自然是获取病毒的最佳地点。 不料刚到医院门口，就发现有大量变异丧尸袭击人类，而面对这种情况，我孤身一人向着丧尸群冲刺过去，接着我直接按倒一只普通丧尸，释放病毒君王的天赋技能病毒提取，很快就获得了可强化自身能力的一点病毒点数。站起身，我看着丧尸群愈发兴奋起来，很好，今天你们一个都跑不了。 我重生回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前去医院将大量病毒吸进体内，并不是我不想活了，而是我拥有病毒君王体质，能够吸收病毒进化。这一世我定要将杀死我的黑暗之神赫尔罗卜斯踩在脚下。就在刚刚，陈白来到医院，面对着扑面而来的丧尸群，眼里满是兴奋。这不是妥妥的能量值吗？与此同时，医院里头，一男一女被丧尸堵在厕所里，护士妹子哭得梨花带雨。就在此时，一向温和的主任黄毛却是兽性大发。 反正都要死了，强迫护士妹子满足一下她的幻想。但是她的窗帘刚打开一半，就被丧尸破门而入。卑贱的主任一把抓住妹子作为肉垫顶上去，导致妹子被丧尸咬到。当陈白来到的时候，妹子已经发生些许变异，见到是个医护，还刚刚被咬到，兴许还有救。陈白当即发动病毒吸取，果然如他所想。
将妹子的丧尸病毒吸出来后，成功阻止妹子尸变。了解了事情真相后，妹子对陈白锁就表示感谢，见到是个帅哥立马就说救命之恩无以为报，小女子只能以身相许。没时间跟他废话的陈白让他带自己前去医院存放病毒最多的地方。随后两人来到检验室，几乎所有的样本都会存放在这里。陈白将所有病毒混在一起，这一举动吓坏了妹子，随即一大堆绝症病毒便通通被陈白吸进体内。接下来就是用吸进去的病毒来强化丧尸病毒。如今体内的病毒已经被区分开成几大板块，而丧尸病毒几乎都进化成黑光病毒，不仅全属性增加时，还获得自愈能力 200%。最主要的是黑光病毒拥有着吞噬进化的能力。还没等陈白发问完，妹子指着门口大喊有丧尸进来。然而丧尸刚进来，陈白就是一个闪身掐住丧尸脖子。真不错，速度比之前快了不少，这丧尸大概有150斤，举起来竟完全不觉得吃力。随后陈白手中黑色能量涌出，刚好可以用来测试一下自己的能力。一瞬间丧尸就被一团黑色能量包裹着，随着丧尸表情愈发狰狞，片刻后将被完全吞噬，最后竟消失在手中。随着吸收完毕，陈白感觉体力恢复了不少，不了刚刚的操作却将妹子吓得哇哇叫，但毕竟是自己的救命恩人，不管怎么说都会保守秘密的。这时门外响起了警察声音，陈白再次拉着妹子就跑。虽然他们没有变成丧尸，但他可没有时间被警察封控和问话。刚出走道，一只变异丧尸挡住他们的步伐，经过短暂交手竟然还将陈白手臂划伤了。真有意思，居然还能遇到一只变异体，不知道吸收了你会让黑光病毒产生什么进化。丧尸再次朝着陈白袭来，陈白一个前空翻绕到丧尸身后，陈白一脚踹出，丧尸立马往回击，陈白顺手抓起两只小卡拉米就吸了进去。这丧尸目前的身体素质可以说和他不相上下，但是自己可是可以回蓝的。随后一个黑光病毒轰在丧尸身上，并将其身后的墙面轰碎。卧槽，好硬的皮肤。被揍了之后的丧尸进入了狂暴。这时妹子从保险箱里面拿出斧头递给陈白，陈白接过斧头后就是一顿暴砍。果然打这玩意还得靠兵器，居然还有一口气在。残血步步刀，忌日坟头高。濒死之际的丧尸眼睛发出红光，随后一个重击将陈白轰飞。好家伙，还想着撕开我的肚子吗？那就成全你。随后肚子一股紫色能量触手飞出，并死死将丧尸包裹住。来吧，成为我的养料。最后丧尸被吞噬殆尽。在吞噬完变异丧尸后，黑光病毒也获得了进化，并获得能力骨爪。看来自己选择的黑光病毒果然没错，这个进化很懂自己。还没等陈白爽完，特警部队就举枪进来。前面的是人吗？请把手举起来，不然就开枪了。陈白丝毫没有理会，抱着妹子就是往天台上走。请问你家在哪里？正当妹子疑惑对方为何会问家方向时，陈白却是抱着妹子一跃而下。回到家里后，妹子要帮忙陈白处理一下伤口，脱下衣服后却发现陈白伤口竟然大部分愈合。陈白开玩笑表示，要是将你一起吃下去就能全部愈合。怎么样，要为艺术献身吗？护士妹子羞涩表示，你才不会吃我呢，要吃早就吃了。话音刚落，陈白突然凑近，谁说我不吃的？刚刚是因为环境不允许，现在可不好说了。护士姐姐说要洗干净再吃。说着陈白右手一扯，就在陈白在房间教护士妹子坤字剑诀防身时，陈白的电话却在不停响起，里面竟是校花在到处寻找他的消息。校花找不到我气得发疯，第二天便让自己的首富老妈抓我回来。她的富婆妈妈见到我的第一眼便看上了我，扬言要我做她的人。就在刚刚，陈白从医院回来后，如今被封锁的医院、郊区大轰炸以及怪物屠宰场，各类事件层出不穷，只是没看到有提到试炼降临情报。这时刚买早餐回来的陈白接到护士妹子的电话，有两人找陈白，说宋子琼要见他。宋子琼是与陈白有段纠缠的女校花宋哥的母亲。原来这大小姐昨天一直联系不到我，就去找妈妈出手了。既然宋子琼能找到这里，应该是知道了什么，看来有必要会会她了。随后陈白坐上了保镖的车来到一处工厂内，这宋子琼白手起家做到江城首富，黑白两道都是顶尖的存在。试炼降临后，他更是觉醒了一级天赋，飞速组建了属于自己的势力，最终在三方竞争中统一了江城，是个名副其实的江城女王啊。上一世我只能仰望的存在，不过现在不一样了，要是自己能将她收复为我所用，降临前的这段时间我能做的是更多。不得不说女王的气场还真是飒气。宋子琼很客气地打着招呼，事出反常必有妖。陈白直接开门见山问道所谓何事。哎呦，别这么见外，首先找你呢是因为小哥好回家说你在江城医院失联了，让我帮忙。至于让你过来呢，是想体会一下让小哥如此紧张的男人有什么魅力。我不喜欢拐弯抹角，宋姨的目的究竟是什么？既然如此，宋姨也不打算绕弯子，她直接开口让陈白做她的人。反正你也喜欢我女儿，做我的女婿也未尝不可。但陈白可不觉得这是对方拉拢他的理由。宋姨却是突然转头道，看到陈同学在医院的神勇表现，任谁都会起爱才之心吧。听闻陈白猛地一愣，他明明记得医院监控和电源都被破坏了，那他为何会知道自己？不要小瞧宋姨哦，至少你从大厅到监控室那一段，我的人还是可以恢复出来的，加上医院里刚好有我的人。他碰巧拍到了一段视频，这个就是他拍到的，所以宋姨我的运气一直不错，今早在部队的幸存者里又被我找到了很熟悉苏欣的一个同事刘峰。说起刘峰，陈白昨晚也听苏欣说过，
当时和他一起躲在卫生间，那个死扑该不仅差点强暴了苏欣，还将他推向了丧尸。原来那家伙挂在窗户上还没死。陈白当即问宋怡隔离的幸存者名单在哪里，宋怡却表示做自己的人才能告诉。宋怡是不是太小瞧我了？也是，就这么个消息当然换不过你身手，不过我还可以。话音未落就被陈白打断道，我想宋怡是误会了，我的意思是你对我的了解太少了，如果你知道的更多，你就会明白我不可能做你的人，而是你做我的人才。对，说着陈白手心紫黑色能量利爪在手上浮现，这一幕下的保镖直接冲到了宋怡前方，这难不成是丧尸病毒变异吗？不对，你做我的人，那我就告诉你。说罢宋怡也表示光凭这点利爪可不能将自己收服啊，再说了你这小子都有年轻漂亮的护士了，怎么还对我这老阿姨感兴趣？说着陈白快步上前拖住宋怡下巴玩笑道，这么美的人妻谁看了不心动呢？尺有所长也有所短，至少在末日降临前这几天你能帮我做的就比苏星多。末日降临，就那几只卡拉米丧尸吗？听闻陈白咧嘴一笑，丧尸这玩意在前戏连垃圾都算不上。哦好垃圾，看来你知道的还挺多的，比你想象的多。随后宋怡表示既然双方都不是会轻易屈居人下性格，如今只能合作了，用自己的帮助换陈白的消息。随后陈白也表示很同意。就在刚要离开之时，宋怡突然靠近小声道，不过我其实很期待有一名能够征服我的男人出现哦，加油吧陈白同学。就在这时砰的一声，这里怎么会有枪声出现？俺还想要收服校花妈妈，想在强大的变异丧尸面前露几手，却不曾想军方直接将他也当成怪物一并处理，并向总部申请了导弹支援。就在刚刚，陈白跟他的老 baby 宋子琼谈话期间，一声枪响打破气氛。昨晚宋子琼就听说了警方征用附近冷冻仓库，用来冷藏活体丧尸与隔离幸存者，所以枪声有可能来自他们。但是丧尸只有30来只还关在冷库里，几乎不会动。但只有陈白才知道，虽然丧尸在低温环境下行动会变得迟钝，但极端的环境也会加大丧尸变异的概率，所以极有可能是在郊区大轰炸这一个地点有了变异手。说罢陈白叫老 baby 前去瞧瞧。另一边警方正在使用手榴弹轰炸一头变异丧尸，快牵制住他。手榴弹扔进他嘴里，丧尸疼得哇哇叫，随后一阵爆炸响起。根据有烟无伤定理，这肯定是屁事木有。果然手榴弹的爆炸不仅没对丧尸造成伤害，还让丧尸变得异常狂暴。赵连长吩咐所有人结成小队分散开来引灌，然后拖到支援赶来。这时身后的宋子琼出声让赵连长停手，别看这只变异丧尸看起来很强，实际上也一点不弱，叫你们的人停手了。但赵连长却表示不可能，要是让这只怪物跑到市区，那可就是死伤惨重。只见宋子琼咧嘴一笑，赵连长误会了，我的意思是有专业的人来处理了。就在这时地上一名妹子即将被怪物一掌拍死，关键时刻陈白一拳将怪物手臂挡住，妹子成功被救出。好家伙，陈白也没想到对方的随手一击竟差点让他的手臂脱臼，看来不能硬碰硬了，只能智取。随后陈白使用灵活的身形，一边躲避一边攻击，怪物被搞得再次愤怒咆哮，虽然空有力量但奈何就是碰不到陈白。一旁的赵连长见状问道，宋子琼带来了只什么怪物？见到冰库里掉出来的牛肉，丧尸哈喇子都流出来了，但陈白却是发动吞噬天赋将牛肉吸收，气得变异丧尸牙痒痒，当即就要举着小拳拳挥向陈白，充满力量的一拳直接将整栋墙轰碎。而在吸收大量牛肉后，陈白也恢复了些许体力。陈白的优势就是可以靠着吸收恢复体力，但怪物现在估计被消耗的差不多了，既然如此那是时候该了结他了。来吧小丧尸，让你感受一下什么是绝望。随后一击超强的黑光正中怪物脑袋，这一击直接让怪物重创，怪物愤怒抬起双手想要抓住眼前人类，但是陈白似乎早有计划，趁着怪物还在恢复期当即发动吞噬天赋将其身体吞噬。这一幕让赵连长30年的老便秘瞬间治愈了。随着陈白口中轻念进化，瞬间怪物被陈白吞噬的发出痛苦惨叫。一旁赵连长见状更是确信了面前的小伙子绝对不可能是人类，于是乎眼神发出一抹狠色，趁着这两个怪物此时都不能动弹，可以呼叫导弹。于是赵连长联系总部大声喊道，请求导弹支援。听闻一旁的宋子琼拍了下赵连长，但是赵连长现在可没空搭理他。宋子琼让赵连长冷静一点，这个年轻人可是在帮我们呢，而且还救了你，你可千万别做傻事，免得大家都不好收场。陈白的病毒隐藏天赋再次迎来升级，就在刚刚陈白将变异丧尸吸收了，却被一旁的赵连长也等同于怪物一起处理，即刻联系同伴军队准备开枪，却被身后的宋怡用枪顶着后背。赵连长别忘了你刚刚说过的话哦。赵连长表示只要他不出手我们就不会躲。由于刚刚吸收了变异丧尸肉山，陈白的力量形态发生了改变，病毒点数也增加了500点，由于吞噬了异变体，黑光病毒全部能力获得大幅度提升。此刻黑光病毒正在分解肉山的力量形态，并获得新能力重锤。下一刻一个沙包大的拳头出现在陈白左手，有着这个强大重锤后，陈白总想找点东西先试试实力。随着重拳的消退，陈白手里出现一个小肉球，想必然这个就是那肉山的内核了吧。肉山核心十分稀有的材料，可以用来打造装备，如果找到控制方法，甚至可以利用它建立一面可无限成长的血肉城墙。陈白在想要不要再喂它吃点，看能不能再长出来一个肉山。就在陈白刚要离开之时，宋怡在后方叫住，并向陈白介绍一下自己公司的陆离小姐。陈白当然认识她了，
江城知名记者，还是个小有名气的网红。之前在医院偷拍我的就是你啊。听闻陆离也对陈白的这两次解救表示很感谢。由于刚刚在杀肉山的时候陈白也看到对方录像，便让陆离将刚刚的视频先留着，晚点自己有着用处。这时一旁沉默已久的赵连长通过电话分军区黄司令，让陈白将自身了解的一切全部交代给军方。见状陈白像看傻逼似的看着赵连长，他口头中的黄司令陈白印象深刻。试炼降临后，他将势单力薄的觉醒者笼络起来，像猪狗一般利用。开始时候还用着家国大义安慰一下，后来就是任意打骂侮辱，上一世自己就是其中的一员，拼死拼活连顿饱饭都吃不上。最可笑的是，要是有人想尝试离开，他就会以叛国罪追杀。当时逼得我不得不离开江城。见状陈白对着宋姨咧嘴一笑，宋老板请问我还需要去向他交代吗？宋姨表示让他想屁吃，老娘都还什么都不知道吗？放心，一切交给我阿姨来解决。见到两人不肯配合，赵连长打算用国家大义来 PUA。 听闻宋老板脚一跺，大义你大爷的赵瑞，少给我打官腔，你一个连长还不够资格呢，你去转告黄兴楚，有什么问题让他亲自来找我。一句话将赵连长对得哑口无言。这时身后一名士兵来问现在隔壁房的隔离人员该如何处理，他们现在都在闹。一听到隔离人员，陈白就开口问到是否里面有一个叫刘峰的。听到对方确定后，陈白表示想要见一下这人，赵连长也顺从陈白意思让小弟去带人。一出来刘峰就开始囔囔的，呀赵连长，是不是我爸打电话给你了？我爸是第一医院的副院长刘怀农。陈白缓缓走上前拍了下刘峰肩膀，手掌接触之下丧尸病毒缓缓钻进刘峰身体。是我找你，因为有人托我给你带句话，苏欣昨晚在床上跟我说，因为你之前将他推进丧尸的事，所以他想让你死。听闻刘峰不敢相信看着前方，他绝对不相信眼前之话，因为苏欣是不可能还活着的。说完陈白一个劲的后退，并向周围大声喊道，大家退后些，他要变成丧尸了。听闻刘峰暴怒，你他喵的才要变丧尸呢，说着便要上来揍陈白。你这臭小子居然敢耍我，苏欣那么难搞怎么可能会和你。话音未落，紫色的病毒便将刘峰吞噬殆尽，直到刘峰逐渐失去意识变成一头丧尸。陈白将重拳使出，看来终于可以试试这东西的威力了。随后陈白手中拳头继续变大，直到陈白将眼前刘峰变一体一拳轰成爆米花。这一幕直接将赵连长吓出了屎，看来这拳还真是不错呢，威力比陈白想象的还要大。随后陈白叫住宋姨离开此地，表示宋姨这次表现还可以，待会回去可以告诉他一些情报。宋姨踩着高跟鞋滴答滴答走来，陈白我觉得我做你的合作伙伴还不够，我后悔了，现在还可以做你老 baby 吗？听闻陈白咧嘴一笑，那就待会看你的表现和价值了。一夜之间城内的丧尸竟然集体消失，陈白发现这些丧尸竟被人圈养起来了，对方圈养丧尸的目的究竟有何作用？难不成是让丧尸们到电子厂上班吗？就在刚刚吸收肉山后，陈白带着宋姨等人离开，在车内宋姨就迫不及待邀请陈白待会来自己家里。陈白虽然同意了，却表示在到家里之前不要打扰他，因为击败肉山获得的奖励还没有看呢。物品栏上有着两本技能书，看来运气还是可以的。第一本是狂暴嗜血，开启后能全属性提升三，持续十分钟，冷却为一天，不过在冷却期内全属性会降 50%。 另一本则是肌肉增值，能使肌肉大幅度提升，力量翻倍。这也不行啊，据上一世所知，使用过这个的都变成了肌肉管，灵活性大大降低。这两本东西虽然对自己没啥用，但现在还处于是试炼初期，这两本技能书的价值还是很高的，无论是用来组建队伍还是收拢人心都是非常不错的。不过也是时候可以开始布局了。击杀肉山奖励了六个金币，陈白当即花了五个金币创建了个聊天群，而群名则为001。上一世试炼后期的阵营错综复杂，试炼前期建立的关系相当重要。这一次我将重建白帝城，并让它成为神国，而你赫尔罗斯将会被我狠狠踩在脚下，成为一头卑贱的母猪。片刻间回到宋姨别墅内，宋姨得知宇宙试炼后九成以上的人将会成为怪物，剩下的人将会成为进化者，还有枪械和大部分电子设备将会失效。陈白开口道，既然告诉你这些了，足以可以让你抢占些先机了吧。但是宋姨表示这还不够，宋姨直接开门见山的问要如何才能成为陈白的人。陈白表示第一就是要有能力，自己不需要废物，第二是忠诚，宛如忠犬对主人一般的绝对忠诚。宋姨停顿了下，忠诚的话他自认为可以做到，至于能力他对自己有着相当的自信，在这一代权势金钱地位无人能与之媲美。但陈白却表示在试炼降临后所有的规则和价值都会是崭新的，你现在的权势金钱除了让奴役你这件事更诱人外没有任何价值，就像是曾经的江城女王被当众拍卖，这论谁都会心动吗？说到这宋姨问到在陈白这当忠犬和在别人那有什么区别，陈白却表示一个可以发挥实力的舞台和一个不会因为忌惮而对你进行限制的主人，因为我会永远比你强。既然都说到这里，宋姨认为自己在犹豫就会错过很多机会了，说着踩着高跟鞋缓缓走来，随后单膝跪下喊道，我将永远效忠主人。不得不说你的名声与地位让你能够提供的情绪价值很高，要不再让我见识一下你本人的魅力吧。另外我还有其他事情交代你去办。另一边宋姨让陆离将之前陈白击杀肉山的视频发给绿毛，并让绿毛找人让陈白发的帖子保持在各大论坛显眼的位置，其帖子的标题是致先行者。随后便是让陆离回家休养几天，毕竟吓坏了，虽说今天陆离差点死在怪物下，但又好像没有第一次面对丧尸的时候那么恐惧，不知道是自己接受了可能会死在丧尸手里原因，还是因为陈白先生太过强大让人安心。
心。就在这时，宋怡手机响起，是他女儿打来的。看到是自己认识的校花宋哥陈白，当即听起来。宋哥刚要问为何让自己提前回家，却发现对方竟是陈白声音。宋哥疑惑问道为何自己老妈手机会在陈白手中。陈白却表示宋怡在边工作边吃东西没空，所以叫我来听电话。好啊你，陈白，找你这么多天了竟然躲在我家里，消息也不回我。还未说完，陈白电话挂断。可恶的陈白，我早晚让你拜倒在本姑娘的石榴裙下。宋怡跪在地上问道可以顺便庇护自己的女儿。陈白却表示宋哥天赋太差，不过要是你再努力一点，或许我可以让他在试炼降临前大概率不会变成怪物。宋怡娇羞的对陈白表示感谢。回到家后，宋哥明显是对老妈的话不相信，但老妈却是开车带着女儿前去一个地方，让宋哥下车后老实看着就行，别说话。随后两人来到一处废弃赌场内，经过绿毛一整天的排查，只有这里可能存在丧尸和怪物传言。这里原本是地下赌场，后来庄家和赌徒全部变成丧尸了，大约160多只左右，但却并没有发现有像肉山那种特别的丧尸。但是陈白看着眼前陷入了沉思，这里地处偏僻，哪怕真发生了什么事也很难向外流出，加上丧尸目前全聚集在此处，感觉都是个丧尸屠宰场，怕是有人故意在收集丧尸，其目的又是什么呢？说着陈白也对这位神秘人很好奇，难道和他一样也是先行者？还真是令人期待呢。陈白的战队再次添加新成员，这一次不仅招到了一位精神能力控制者，还引来了上一世的顶级进化者，被尊称水军的帝君级强者。就在刚刚，为了改变小队体制，陈白等人来到关押丧尸地点，随后陈白让保安打开大门，大门足足两吨重，需要几名保安一起拉才能打开。门才刚打开一半，里面的丧尸宛如飞蛾扑火般的涌现出来。面对前方惊悚扑来的一幕，陈白却双手插都不知道什么叫对手。下一刻，陈白48码香港脚飞出，一旁的两女看着这烂肉丧尸捂住嘴巴恶心，陈白却是直接拿起一只丧尸就使劲的吸取病毒，很快314只丧尸就被这小壁灯榨干。D， 丧尸吸收超过300，获得丧尸猎手，奖励全属性5，丧尸伤害增加 5%。 由于系统收集丧尸类病毒超过500份，因此陈白可于天赋树丧尸病毒条目中兑换丧尸病毒血清配方。陈白没想到竟然连丧尸病毒血清这东西都有，当即便花费300病毒点数解锁血清配方，毕竟现在哪怕是觉醒了天赋的进化者也难免会受到丧尸病毒的困扰。下一刻，陈白喊着宋怡等人进来，此时宋怡等人手拿棒球棍，一副即将要战斗的样子。因为在出发前，陈白告诉他们用冷兵器搏杀丧尸会大幅度减少试炼降临时变成怪物，而徒手无伤杀死丧尸则一定不会变成怪物。随后陈白随手揪出一只小卡拉米让他们试试，第一个出场的就是他们中战力最高的绿毛。绿毛戴好手套冲向丧尸，紧接着一个过肩摔将丧尸绊倒。就在丧尸倒下的瞬间，绿毛一跃而起，随后咔嚓一声将丧尸脖子踩碎。陈白颇为满意的点了点头，真不错，速度快，下手狠。接下来就是老 baby 宋怡一棍将丧尸爆头，宋怡力量不行，一下放倒，但是补刀十几下才倒定。随后就是护士妹妹费了老大劲才搞定一只弱鸡丧尸，护士妹力量太弱，还好她依赖对身体结构的熟悉才勉强将丧尸反杀。然而轮到最后的校花宋哥时却瑟瑟发抖，不仅双眼尿了两吨，裤裆下也是有着大量圣水喷涌而出。随后宋哥向老妈哭喊着自己做不到，让自己面对那些恶心的丧尸跟死了有什么区别。陈白对宋哥很是失望，要是连这几个小卡拉米都胆怯，那以后绝对没人可怜你。说着便转身离开，并让宋怡过来。如今绿毛调查了所有丧尸与怪物传言的地方都一无所获，这明显就不正常，并吩咐宋怡加大力度调查明白。另外宋哥表现太差劲了，自己可没时间陪着他慢慢锻炼，你自行安排他的练习吧。正当宋怡担忧没有陈白的消除病毒能力，自己万一出现意外该怎么办时，陈白却直接丢给老 baby 一张单子。宋怡震惊，这竟然是丧尸血清配方，复杂程度堪比龙江猪脚饭。见到宋怡懵逼，陈白装逼表示可以将材料准备好放在配方上能自行生成，这也是药剂类配方的珍贵之处。宋怡再一次崇拜陈白，并表示一定能完成任务，然后对着陈白整了个爱的鞠躬。交代完一切后，陈白打开帖子看看有何进展。这么多天了，要是有先行者的话应该会主动联系，但是一打开大为震惊，这噼里啪啦的咋还玩上角色扮演了？看着他们是把这当成是游戏来玩了。就在陈白觉得一无所获之时，一条短信让陈白眼睛放光，这个人倒像是先行者，而且还什么也不清楚，看来这帖子也并非无用处。当即陈白便回应问到对方觉醒了什么天赋类型，那边说觉醒了 S 级精神控制类。聊了几句后，陈白让对方去属性面板上搜索001号聊天群，一些基础的东西都会通过在群文档上说明了。丁，欢迎韩笑加入群聊。然而在韩笑刚进群后便问到可以拉人不，韩笑表示之前有个叫水川的艾特文，见你没有回复就和我私聊了，但他问的问题我也不知道啊。听到水川三个字，陈白两眼放光，因为他清楚记得这位在上一世可是顶级进化者，被人尊称水军的帝君级强者呀。
能把这等强者纳入自己麾下，那自己的队伍实力会更上一层楼。说罢，陈白让他邀请进来，并表示让韩笑留意，要是还有其他的先行者也可以邀请进来。丁，欢迎水川加入聊天群。区区一个 S 级天赋小瘪三，竟想要将陈白归顺，辅助他称王。陈白笑了，下一颗病毒爪子手中浮现，接下来就让他感受下什么才是真正的王。就在刚刚，经过陆离两天半的调查，终于知道丧尸之事原来都是江城城主做的。他们将收集好的丧尸全部送到附近码头的盲凯集装箱处，但是陆离派出去前方的人在约定的时间汇合点却迟迟未归。宋义让他先别等了，赶紧回来先。但下一刻 1.5 具同伴的尸体就从天而降，掉落在陆离身前。陆离被吓得瑟瑟发抖，尿不湿都快湿透了。这时候站在上方窗口处的男人才出声，哟，小白兔。陆离也没想到自己竟然暴露了。另一边的别墅内，由于新进来的小伙伴问题很多，有个新人让陈白帮他看一下自己的天赋。我列个大槽，竟是 SS 级的阴木之体，啥时候 SS 变得这么不值钱了？光是自己这小队就有好几个 SS 以上的了。而陈白的回答也很专业，正常人初始精神会在3到5点之间，要是精神力没有低于3点的话，就消耗精神力开启木之体。道理很简单，体质才是基础，不要当玻璃大炮。就在聊得最火热之时，老 baby 的脚步声急速赶来。陈白疑惑问道：“所谓何事？”宋仪表示陆里刚刚查到情报，被收集的丧尸全部运送到盲凯集装箱堆里，但是最后面陆里被对方抓住，要求我前去谈判。陈白语气冰冷，缓缓起身开口：“对方联系你，陆里把你供出去了。”听闻宋仪被吓得眼睛瞪大的就像眼睛，思考两秒半后果断直接下跪，表示陆里是自己培养出来的，十分了解，绝对不会背叛，而且这件事情他是坐镇后方指挥，问题应该是出在被调查的人身上。听闻解释，宋仪才感觉陈白脸色缓和许多，表示待会前去救陆里。而另一边的盲凯集装箱里，陆里被一种很新颖的捆绑方式绑在椅子上。男人之所以没有直接杀掉陆里，是因为他知道陆里是江城女王的心腹，而他要做的就是让宋子琼归顺自己。说起这，他露出邪魅的笑容，说着便又拿起红酒让陆里陪他玩起自己刚开发的新游戏，让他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就在这时，桌面的牛排被切开，哟吼，真是没有风度呢，可能人家女孩子不爱喝酒呢。男人震惊地看向前方，因为他根本就没发现对方什么时候坐在那里的。陈白夹起一块牛排让陆里尝尝，表示味道还挺不错。男人愤怒问道陈白是何人，陈白表示自己只是过来接陆里回家的。想到这，男人知道陈白铁定是宋子琼派来的，但一想到能够悄无声息来到自己面前，对方也是先行者，刷，绳子掉落在地，陈白让陆里先出去，宋仪在外边等他。听到如此对话，刺猬头也猜想得出这宋子琼怕是成为他的人了。陈白微笑给予对方肯定，听闻刺头男哈哈大笑，有意思有意思，这江城女王怕是没有这么容易屈服吧，你肯定有很多有趣手段。说着刺头又倒起红酒要和陈白探讨一番那啥坤字剑诀问题。而这江城三大势力里，刺头男驯服了城主，陈白驯服了女王，如今就剩下司令了，来辅助我成为江城之王吧，我可以让你成我的心腹。说着就要和陈白干杯，陈白轻笑表示拒绝。男人也没想到陈白拒绝的如此干脆，想着肯定是自己这边诱惑不够大，说着便将两杯酒摔落在地，并沉声表示自己可是强大的 S 级别天赋，这可是最高级别的，跟着我你可以横着走，还是说你喜欢喝罚酒？来这之前陈白就四处观察过，这男人不仅收集丧尸，还将活人炼制丧尸，这种稍微有点能力的人就做出如此毁人性的举动，陈白可不会留着。还有就是你不配让我辅助，因为我是 SSS 级天赋。刺头男根本就不相信有 3S 级天赋，当即便召唤出自己的利爪，他的 S 级天赋为杀戮精进，可以将击杀目标的部分属性转移到自己身上，并且无限成长。然而他这种顶尖级别的能力才仅仅 S 级，你要是 3S 老子倒立吃翔差不多吧，但不能告诉将死之人。没想到对方居然是无限成长的纯战斗天赋，只可惜是敌人，真是个狂妄的小子，可不要让我失望哦，你就乖乖死后给我增强属性吧。说着刺头男愤怒朝着陈白飞来，下一刻金属般的声音在空中碰撞着，3.14 招后两人交换方位，随后刺头男衣服炸开，肌肉膨胀，开启狂暴状态，并且口中不屑道，原来你是变异天赋啊，只可惜力度还不够，竟然是技能。虽说对方是 S 级，但在不了解对方技能效果的话，还会有可能被致命。说着全身冒着蓝光的刺头男一跃而起，朝着陈白挥拳而来，陈白当即切换肉山重拳形态回击，一瞬间两股强大的力量在空中交汇，爆炸性的震动似乎要将地面震碎。不过自古对波上面书，末日试炼降临人间，陈白病毒强度再次迎来升级。就在刚刚，陈白为了救出陆离与另一位以及天赋先行者开战，此时陈白一个海底捞月将猛男击飞，但猛男也丝毫不弱，一个后空翻稳住脚型，紧接着一个阿威18式攻向陈白，陈白也不逞多让，直接一个老汉推车迎击，却不料遭到猛男嘲讽，力量若仿佛肾虚，呦呦呦，你不是 3S 级天赋吗？怎么这么没力呢？赶紧发挥别隐藏了。听闻陈白咧嘴一笑，老子早已经发挥了，只是你这个金针菇没发觉而已。猛男一
个猴子偷桃将陈白推开，大骂道：“放你的大臭屁，还在嘴硬！”还没等陈白反应过来，猛男的拳头就将陈白击飞几公里。嘿嘿嘿，明明就是肾亏，力量、体质、敏捷各方面都低于我，却还要装逼虚张声势。告诉你，在绝对力量面前，小伎俩都是无用。话音刚落，猛男口吐葡萄汁，并且一脸茫然看向前方。只见此刻猛男的属性面板全在啪啪啪弹出，如今病毒超越体质免疫极限，各类属性减半。此时数千种病毒将在猛男身体内同时发作，猛男眼睛猛逼的就像眼睛。此刻病毒开始入侵大脑，陈白走过来笑道：“不过你的体质确实牛，病毒竟然在你体内这么久才开始发作，怎么样，患病的感觉如何呀？”猛男还想着用出最后的力量朝陈白扑来，却被陈白一招崩拳将其送去领盒饭。我早说过我的能力不一般的，你非要不信。说着陈白将猛男直接吸收掉，吸收了你或许能得到好东西呢。叮，吸收了人类进化者，黑光病毒完成初步觉醒，黑光病毒吞噬能力进化，可选择查看吞噬目标部分记忆，低概率能掌握对方一些技能，如今也是好处多多。不光如此，这一次各类的属性值更是大幅度提升了不少，光是基础属性陈白就很强了。看来末日前这几天还是先别玩耍了，做足准备先。这男的运气还不错，肯定是杀过变异丧尸，否则不可能出现超过我属性值和这些装备。还有这个 C 级制作图纸真的是运气爆了。不过呢，你的运气都归我了。回想过去到现在，陈白天赋直接从 F 级提升到了 3S 级，以及各种的病毒收获，与此同时还收复了未来那个江城城主。刚走出来，性感的宋怡就微笑为主子陈白打开车门。以陈白如今的实力，再去找试炼前那些零散怪物已经有点得不偿失了。最后的几天就尽量为降临后的发展做出布局准备吧。两天半后的宋子琼别墅内，而今天晚上将会是成为历史性的一晚。陈白将老 baby 等人全部叫到房间来，三女兴奋地跑上前，并表示之前陈白所交代的事及时完成了。以山顶别墅区为中心画出的地区地形和人口数量等资料已经确认无末日降临后，他们可以第一时间进行清理，并完成全面控制与占领，以及物资采购整理。宋怡问道：“还有没有什么吩咐之事？”陈白默不作声，随后让宋怡等人将资料放到桌子上就行。最后告诫群内等人，试炼降临还有十分钟，让众人不要因为自己拥有优势而得意，因为什么都有可能发生。群里众人见状也是纷纷露出激动而又担忧紧张。此刻这几人无疑不再盯着时间倒计时，他们要亲眼看看这个变革性的世界。陈白吩咐让宋怡等人全部站到自己身旁来，试炼马上就降临了，最后十秒了，很快这幅安静祥和的景象就会彻底成为历史，这个世界将会迎来末日。校花宋哥表示有点紧张，想赖尿。宋怡让他别怕，一切都会安好。终于在最后大家的紧张时刻，6月15号试炼降临，让我们来迎接这个新的时代吧。安心变成宇宙试炼之地，仅仅一夜之间，九成人类变成各种吃人丧尸以及异兽降临，整个蓝星正在经历洗盘，只有极少数人类存活下来成为进化者。进化者拥有天赋能力，并且可以通过获取经验来提升等级。然而此试炼中出现的不单单只有人类，其余的种族也会参与这场生死角逐，以及作为试炼场的蓝星将会出现无数秘境与异界空间裂缝，所以这一切是危险还是机遇都得由自身的实力决定。就在这时，陈白脖子上的沙漏突然开始发亮，难不成他这是准备要认主了？这个可是自己的大秘密啊，绝对不能让任何人知道。但要让老 baby 他们先出去的时候，却发现所有的一切都停止。抬头往外看，哪怕是外面掉落的树叶以及空中坠毁的飞机，原来这时间真的可以停止了。随后挂坠发出飘零的光，仿佛无数萤火虫的围绕。这一刻天空是紫色的，下一刻一股带有紫色气息的能量朝着陈白大秘密袭来。陈白并未反抗，因为他知道这是在与沙漏签订契约。叮，时光沙漏绑定成功。虽然灵魂绑定的两个技能并未解锁，但拥有的主动技能果然就是回到过去，而且其冷却时间竟然还有72年之多。冷却就是冷却一辈子，但是这正好也说明了自己就是这个小东西才能回到过去。下一刻陈白震惊的头发都黑了，因为他发现这个沙漏还有个主动技能可以保存状态，而且冷却仅仅需要一小时，这可不就爽歪歪了吗？以后可以尽情打架了。这时老 baby 才清醒过来说道，他记得刚刚陈白喊了他一句，为了不泄露沙漏秘密。陈白当即转移话题，让老 baby 等人立刻去别墅查看情况，也许已经有了些小可爱进来了。第二天太阳冉冉升起，城市硝烟四射，世界末日，而别墅里已经聚集了大量的丧尸。为了表现，宋怡第一时间开启紫金之瞳朝着前方丧尸飞去，这可是他成为能力者的第一站。他的眼睛能将物品转化为紫金然后进行攻击，并随着精神力变强而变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能力，就是他能查看对方的身体属性以及弱点洞悉，所以这对于战斗无疑就是一大杀招。紧接着绿毛也随之出动，他觉醒的是刺客之道，绿毛瞬间消失，来无影去无踪，一瞬间秒杀大量丧尸。不过在附近也发现了一些刚刚受伤的幸存者，这得需要注射丧尸血清才能将其治疗，这也是招兵买马的一个好方法。经过了一天的忙碌，目前地利人和全部掌握在陈白手中，所有的都在我们制定的计划之内。陈白坦然一笑，让陆离好好打理这里，自己得先出去一趟。
话音刚落便消失在原地，只留下一个走光的路人。很快陈白来到东山道内，上一世自己曾经见过挂在江城大学上空的一个闪光标志，但是所有人都不知道那是什么，后来当知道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这一次一定不能错过。说着陈白一路斩杀同学丧尸来到校门处，他也终于来到这个所有进化者都无比希望看到的标志，那位神明的投影分身降临于此标志。说着陈白迈出六亲不认的步伐朝着标记走去，就在这时一位声音叫住了陈白，结结结，能在试炼初期就这么强的小家伙还真不多见了，我是一位商人，有兴趣与我做些交易吗？陈白兴奋表示 OG8K， 老头坦言和一个商人交易而已，不用这么开心，我曾有幸听过您的神明，我曾日夜都能期待与你见面呢，善良、公平、慷慨、富有且强大的交易之神雷多。雷多不可置信看着眼前少年，自己明明就是第一次降临这个地方，为何这少年对自己这么了解？赶鬼子嘲笑我华夏无能，一个能打的都没有，并开始对学校学生进行屠杀。这一幕却被试炼路过的陈白看到，下一刻陈白将会将他们这群洋鬼子做鬼。就在刚刚，陈白在前往江城大学的时候见到了上一世最受人们欢迎的交易之神雷多。终于在经过陈白两分半时间的吹捧下，雷多朝着陈白递过来一张小绿卡，并表示这是他精品商会的 VIP 中 P 卡，能够享有8.8折优惠，果然快人一步就是好。上一世陈白见到这雷多的时候，雷多已经对拍马屁免疫了，说着雷多便打开其商品库对着陈白推销起来，比如左边这个就是雷霆行者的 S 级专职卷轴，右边的就是 S 级死神之术卷轴。见状陈白震惊的脸都白了，原来上一世那位雷霆行者的职业卷轴就是从这里购买的呀，这里竟然拥有这么多职业道具，眼都看花了。说着陈白露出可怜兮兮的表情，表示这里的很多东西自己都很喜欢，但是凭着目前自己的经济状况买不起啊。雷多表示试炼才刚开始，进化者手中金币过少是很正常的，但是自己的商品中都是王中王，耗尽全部身价买一件都是很值的，并让陈白努力搬砖争取日后交易。陈白在空气中思考两秒半，虽然自己买不起，但是能白嫖啊。说着陈白直接开口道明了他们神明无法直接参与试炼的秘密，需要对进化者进行投资才能从中获利，并一脸肯定雷多也是带着此目的而来。听闻雷多嘿嘿一笑，不明白眼前的进化者竟然会知道这么多。陈白再次开口，雷多先生，我听说您手中有一个被诸神觊觎的至宝，没有任何进化者能够拒绝他，将他投资给我，您不会后悔的。说着雷多搬出一张凳子高高在上坐着，表明那一件可是独一无二的道具，他不认为陈白能给他带来远超越那件道具的收益，毕竟商人从来不会去做明知道亏本的买卖。说着左拳头右爪子飞出，陈白也向雷多展示了自己的 3S 牛叉天赋。雷多见状拍手叫好，好奇特的天赋能力，竟然还是 3S 罕见的顶级天赋，果然这蓝星试炼比他想象的有趣多了。不过他并不打算马上就能交出大宝贝，但是他愿意给陈白一次机会。见状陈白开心的嘴巴就像嘴巴，雷多表示天赋并不能代表未来，想要获得最高级别投资就得向他证明自身实力以及成长价值。随后雷多向陈白发出 3S 级投资任务，并朝着陈白扔出一枚金币，待到陈白完成任务之时，可以通过金币对其召唤。最后陈白请求看一眼雷多的终极大宝贝，看看究竟是什么能让诸神都会觊觎。说着雷多将黄色技能卷轴召唤出来，这竟然是双职业专职卷轴 3S 级特殊道具，可以让使用者同时拥有两个专职职业的卷轴，双职业属性成长，属性加成与技能同时生效。此刻陈白兴奋的合不拢嘴，好了小子，希望你不会让我失望。随后一阵电子音出现，雷多消失在原地。这一次的终极投资任务竟然是找到藏在江城大学的特殊秘境复古，并击败被雷多关注的生物，然而最终的解释全归雷多所有，既然他上一世风评很好，想必完美完成任务后也不会亏待自己，看来这江城大学副本应该藏得很深了，上一世自己到死都没听说过。与此同时的大学体育馆内，一群学生正在被暴虐，其中两名施暴者让众学生脱去衣服并跪在地上恳求成为他的奴隶，要不然就全杀了。听到没，下贱的猴子们，阿强让他想屁吃，就算我阿强被杀死也不会说一句求饶的。听闻纪伯达肌肉胀起，一股杀意涌现，一旁的黄毛觉得男人有些过分，过来劝说，却被纪伯达一巴掌扇飞几公里远。见到连自己人都打的纪伯达，众学生终于是害怕，而刚好路过的陈白此刻脸比屎还臭，见到洋鬼子在这里作威作福更是愤怒九丈高，结结结，又来一个送死的。话音刚落，陈白身影闪到其身前，随后陈白一爪朝纪伯达胸口飞来，纪伯达大喊一声后嗝屁，身后的小绿帽也举拳飞来。下一刻在阿珍惊骇的目光下，陈白一把抓住小绿帽并将其吸收了起来。你们之中有谁是医学院的吗？安海只是轻轻一拳就将医学院的钛合金钢门击碎，这一幕将一旁的杨妞感到害怕，因为这是一种超越了人类极限的力量，只因男孩是拥有罕见的 3S 级病毒进化天赋。就在刚刚，试炼降临人间，数位龙国大学生正遭受着 1.5 个外国老霸凌，正好被路过的陈白看到，陈白愤怒将嚣张外国老一拳轰成大便。一旁的杨妞求饶到自己没有打人，并表示自己非常喜欢龙国人，自己是白皮黄心，我的心里特别黄。听得众人羞涩的哈哈大笑，之后也有学生为他证明确实没打人，刚刚还在劝阻那两位老外，既然他的心这么黄，那就没必要杀他。随后陈白让杨妞留下其余学生先离开，安排他们出去后沿着丧尸的尸体离开，去到西边离这几百万公里的江城东山别墅区，只要报上陈白大名，那里自会有人安顿你的。啥？众学生震惊，我们现在连一只小卡拉米都打不过，
你让我们去西天取经呢？陈白却表示一路上的丧尸都基本嗝屁了，基本没啥危险，况且你们既然能活下来就已经是拥有天赋的进化人，现在若是畏畏缩缩不敢面对丧尸，等怪物们开始大规模进化，等待你们的只有死路一条。听闻众人震惊的头发都变黑了。随后在妹子小烟的道谢下，众人纷纷离开。待所有人离开后，杨妞问道为何留下自己，难不成他想那样那样和我研究昆字剑诀，把我留下身边可以，我可以做你的大洋马，但是不能对我使用暴力。切，我想你误会了，我对万人骑没兴趣，而且你没听到我之前说过需要有人带我去医学院找东西吗？杨妞失望羞涩低头表示之前太害怕没听到。但是密斯特臣，你不能侮辱我，我并没有万人骑，不我并没有被人骑过，这一点我可以证明。哟吼，陈白嬉笑着，仿佛一副能吃人的模样。很快两人来到体育馆内，光脚走了几百公里的杨妞表示累坏了要躺下休息一会，却被黑心老汉陈白用手推着赶紧走。时间有点赶，先到医学院你再休息。七坤分后两人来到医学院门口，瘫坐在地上喘气的杨妞表示怒斥陈白太急躁，还好自己刚刚用脚勾住衣服，要不然这不得给屏幕前的各位看官老爷发福利了。杨妞表示这医学院三楼只有教授才能进，那里据说有着很多细菌和病毒样本资料，隔壁那里有着通往地下的焚化炉。所以杨妞害怕的紧贴着陈白前进，也不知道是有心还是故意。很快来到三楼内部，这里面摆满了各种颜色的细菌以及化学病毒类。想不到江城大学还有这种宝地，虽然下方桌子上都是些流感病毒，但抱着蚊子腿再小也是肉原则。陈白伸出手使劲干吸，随着各种叮叮叮升级音响起，流感病毒可升级为技能所需。陈白有点意外，没想到这玩意还能作为技能，那就升级看看。叮，恭喜获得技能流行感冒病毒，释放该技能可以往范围目标感染，将其属性值降低，并附加负面状态打喷嚏能够打断一切吟唱。该技能效果受体质与种族大小决定啊。这个喷嚏可不得了啊，没想到普通的流感病毒都能进化成如此变态，这三 S 级的天赋还真是恐怖。之前浏览天赋树的时候，对这现实中的普通病毒倒是没怎么重视，地精之神所说的试炼之地还不知道存在着什么危险，还是先将所有的病毒点数来提升实力吧。随着陈白的各种病毒一路吸收着，也成功将获得被动飞檐走壁，可以通过黑光病毒将自身依附在任何表面内，以及被动战斗专注可以集中精神力将动态视力以及反应能力大幅加强，对身体的所有肌肉掌控能力都翻倍。说着陈白几时轻轻抬手一拳就打碎了医学院的太和金刚门，这一幕将后方的杨妞震惊了两秒半，他分明感觉到了刚刚有震动，幸好没有用这个拍自己，要不然现在自己已经成为一整坨了。陈白也没想到掌控所有肌肉竟然这么强，哪怕是厘米之前也能打出全力一击。就在杨妞痴迷盯着陈白满脸通红时，陈白打断道让其带他去地下焚化炉，这里貌似也没什么秘境的。密斯特臣，这里好像很诡异，好像有些脏东西的。说着两人来到焚化间门口，随着大门被推开，陈白一步五米朝着焚化炉走去。丁，是否要进入副本冷却的焚化炉，建议等级五到十级。随着陈白伸手举起，此处试炼也随即开启。原来这个副本之所以特殊，是因为通关后可令其永久存在，若是两日内未通关，此副本将永久消失，哪里获躲，怪不得上一世都没听过这里。既然如此，那我就不客气收下了。就在这时，数只强化变异丧尸出现，看着一拳让地面颤抖的样子，陈白还是有点危险了。陈白的病毒天赋再次迎来升级，不仅让黑光病毒恢复增加 300%， 还获得了细胞重生技能。就在刚刚，陈白发现了交换神所说在学校中的隐藏秘境，刚进来就有着数只大体丧尸围剿陈白，但陈白一把抓死一个小可爱。丁，恭喜击杀复苏大体老师获得400经验。说着另一只小可爱竟然在凝聚诡异能量，怪不得没有第一时间攻上来，原来哥在上面放大招呢。说着一个龙卷风不断席卷周围，但这个对于速度极快的陈白毫无意义，说着便是一个弹跳飞向小可爱身前，一击重拳将小卡拉米打出屎尿分离。随着这只七级丧尸死亡，1000经验值也轻轻松松到手了，真不愧是特殊副本，好高的经验值，刚解决完两只却又冒出来一大堆，好家伙，看来今天的经验可以吃饱了。此刻陈白眼睛都杀红了，经验值也在蹭蹭蹭的往上涨，终于在两个半小时的厮杀后，丧尸全部领盒饭。陈白等级来到四级，喂，你的小弟都死光了，你怎么还没出来啊？不如我来帮你吧。下一刻前方爆炸响起，随后一条屎虫钻了出来，虽然是一条屎虫，不过陈白却能够从他的身上感觉到危险，总感觉他还会变身的样子，看来只能在他变化之前将其宰了。说着陈白一个重拳朝着其飞去，怪物演化出一只大手将陈白攻击挡下，紧接着陈白发动流感病毒使其露出破绽，但是随着怪物暴喝一声，流感病毒对其无效，史兽举起沙包大拳头一拳将陈白轰飞几百公里。哎呦，这东西力度还不小吧，真是好久没这么战斗力。很快史兽手臂上的伤快速愈合，其身形更是变成了一个金刚兽，还没等陈白从墙壁上下来就立马朝着陈白攻击。很快双方再次进入战斗搏杀中，激烈的战斗让整个地面都为之颤抖。自重生以来，陈白还没有遇到让他能全力以赴的战斗，不然再过几日手脚都得生锈了。那现在就拿你这条大便虫来复健一下吧。在陈白长达两个半小时的攻击下，屎虫通过自身高速再生能力，哪怕是陈白多次击穿他的身体也能瞬间恢复。有趣，能无限再生吗？说着陈白发动漏斗技能状态读取，我倒要看看你是不是真的不死之身。很明显在经过两个半小时的锤炼下，屎兽的恢复状态明显变慢了许多，看来恢复也是需要状态的呢。又是一个小时后，喂，你行不行啊细狗，
赶紧起来挨打了。又经过一个小时的挨打，金刚再次变回一条屎虫。真过瘾，好久没这么畅快打过架了，看来你已经不行了呢。随后在陈白的一脚落下，屎虫彻底领盒饭。丁，击杀八级生化魔人获得1000经验，而等级也来到了5级。由于陈白的通关，此副本也将转化为永久副本，之后陈白也将此通关过程上传为付费视频供全球观看，当然陈白也将上传者信息隐藏了起来。另一边的东山别墅内，老 baby 宋一看到一条公告眼睛都绿了，这封面是陈白宫通关了噩梦级秘境副本通关视频，与此同时所有人都先后点开了，毕竟几乎所有人都还没见过噩梦级是什么样的。什么？好快的速度，我必须得放慢才能看清楚。哇、哦、好厉害的白呀、啊、打得真猛。不会啊，这个怪物的恢复能力比白强啊，白这种拼命打法应该不合适吧。哇，原来白就是白帝啊，太强了吧。仅仅片刻，白就在网上出现了众多小迷弟小迷妹，而在看完攻略后，众人得出的结论就是白帝太强了，这根本就不是什么解法，完全就是被白帝一力破万法。随着陈白将变异体吞噬后，获得黑光病毒专属进化点数300，并触发生化魔人技能细胞重生一级，这倒是让陈白意外惊喜，这种低概率能获取对方一点技能的事都能碰到。最后就来看看这噩梦级副本能获得什么奖励先吧。很快就有这三个金色的光圈出现在陈白前方，看品相应该是不错的奖励。陈白的天赋再次迎来升级，这一次不但开启宇宙抑制储物间，更是获得一位外国小迷妹，不仅能每天更换一种形态，让陈白身心愉悦，每天战力满满，还拥有着逆天的天赋，一晚上能使出15次六脉神剑。就在刚才，陈白通关学校隐藏副本，从而获得生化魔人卷轴专指，能够刺激自身细胞提升恢复力，以及 C 级基因精华，能大大提升体质，只是一生只能吃一次。随着陈白一口闷下，瞬间体质你先前强上不少，秒变一夜七次狼。随后陈白捡起地上最后一件奖励，这玩意陈白竟一时间不知道何用。无面者之皮，看着面板介绍，似乎穿上后能改善身材，提升敏捷体质和防御，甚至于可以按照自己相仿改变任意部位的形状颜色大小。啊，这陈白突然产生了个大胆想法，比如说裤裆呢。啊呸呸呸，在脸皮收取后，剩下的都是一些不值钱的小玩意了，这些都是一些小怪爆出来的，貌似对他没啥用，除了这一本地级的活化细胞，但陈白如今都有了比他还高级的细胞重生了，这本到时候就送给别人吧。说着也是时候离开了，只要将地上这个身体交到雷多手里，就算完成任务。这小老头肯定想不到我能这么快完成任务了，想到自己马上就能得到交易之神手中那件物品，陈白兴奋打开面板退出秘境。不对劲，在了解中，雷多可不是游戏里漫无目的的流浪商人，既然他要来这里肯定是有别的原因的，还有当初告别时他说了一句我是他的意外收获，所以更加印证他另有目的，但是自己目前得到的这点东西还没有让一位神明投影分身降临的必要，只能说这副本也许还有着别的东西存在。如果说这个副本还有哪块地方自己还没见过的，就只有这个焚化炉内部，但是这焚化炉里面全是油烟啥的，应该没有什么特别地方才对，难不成这个废弃管道里面还有东西。说着陈白一跃而起，令他奇怪的是这管道竟意外的长，已经远远超出了这房间的高度，但很快陈白就走到头了。难道那老头想要的东西不在这秘境中吗？话音刚落，一具金色的面具从墙壁上缓缓浮现。卧槽，有脏东西。说着陈白就朝其一拳挥出，下一刻陈白眼睛瞪得像铜铃，这玩意就连面板的不知道是什么之面，但是它就是造成焚化炉异象的主要原因，这东西似乎有着神奇功效和效果，宇宙意志无法说明，还带着问号，极有可能是 3S 级道具残片或者与神有关的道具，真是个不错的东西啊！看来这小老头的目的就是这个，得想个办法留下他。随后在门外等待两个世纪的杨妞看到陈白出来后欣喜若狂，瓜白，你刚刚的打都太强了，我刚看完你的视频，原来杨妞手上的铜币都是跟着同伴补刀获的，陈白也不知道现在攒了多少金币，但是定价一个铜币想必看的人应该不少，最终收益为912金币、75银币、32铜币，不够，还差点。开启仓库需要1000金币，开启仓库后空间里面能被宇宙意志保护，隔绝任何探测，这也是存放面具最保险的地方。随后杨妹子问到陈白是否带她回去东山别墅区那边，但陈白却表示天色太晚，先找个地方过夜先。听闻杨妹子一脸白给表示学校附近有几处高档酒店，说着陈白让妹子带路，看来是有准备去修炼昆子剑卷。两分半后，两人来到一处情侣酒店，此时的百变诱惑间里，杨妹子正穿搭着各种衣服来取悦陈白，陈白表示很不错，但是他不喜欢看到杨妹子穿护士装，杨妹子只能乖乖再去换。随后的女警装陈白表示没气质，教师装陈白认为不够乖巧，学生装这也太无聊了，属于本色出演。最后陈白选择了狐狸女郎装，由于太劲爆就不放出来了，今晚你就做一只小动物好吗？过来吧，咬我。随后嘹亮的歌声响彻在安静的夜晚，最终陈白经过足15次的练习教导，才将昆字剑诀印入杨妹子脑海中。而这个时候陈白已经拥有1000金币，随后花费开启私人空间，并将金色面具放入其中，一切整理完后拿出金币准备召唤交易之神。随着金币进入一处魔法阵后，陈白的嘴角也不自觉上扬起来，是时候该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曾经江城数一数二的金牌律师，如今却被人挂在门口按金拍卖，哪怕被买主尽情蹂躏也不敢还嘴，但现在他却成为了我的嘴强奴隶。就在刚刚，陈白跟杨妹子研究完昆字剑诀后，就立马开始召唤交换之神雷多，从上一世便得知雷多很注重情绪价值，要让他觉得你有足够价值，交易中还会调整奖励。陈白将一个小杯杯放进裤裆里，两秒半后雷多欢快落下，小家伙，他也没想到竟然这么快就将任务完成了，想必是已经证明了自己的能力了。说着陈白从裤裆下掏出红色的小杯杯，并表示这就是证明，看着脚下这
这一兽的身体部位感觉都已经开始干瘪了，这玩意一看就死了一段时间。雷多很生气，为何早就完成了任务，现在才通知他？这让雷多的心多疑了起来。毕竟他可是知道对方对内卷卷轴很渴望的。随后陈白化身影帝，因为我想不通嘛，我如此敬畏尊重您，为何对我隐瞒了那个副本难度？直到进去之后才发现那竟然是噩梦级的。若不是自己有点手段，恐怕已经死在里面了。被这么一说，雷多瞬间亚麻呆住。虽然不太好意思，但这也是考验的一部分。要是你连突然的意外都无法解决，那么我也不可能将宝贝交给你。陈白表示很明白。 当即问到下一轮的任务是什么，雷多也觉得这次隐藏了任务难度对陈白不公平，所以为了补偿这次奖励任陈白跳。陈白躬身咧嘴一笑，看来是自己的苦肉计成功了，已经成功绕开那面具的事情了。说着，雷多拿出了B级物品，上线让陈白随意挑选。说着，无数个光团出现在陈白周围，陈白仿佛很随意的从前方拿走一张B级的制作图纸。哎呦，识货量仔，目标很明确。说话间，陈白眼前一亮，因为雷多又向他发布了个3S 任务，并且在任务结束后将会得到2个3S 卷轴奖励。卧槽，2个3S级！陈白没想到对方出手如此阔绰，但同时这任务也会成倍的难度。雷多先生，您怕是想让我直接嗝屁好继承我的花呗吧？雷多却是咧嘴一笑，并表示那卷轴可是自己最好的宝。当然要有最好的去处。如果你达不到，代表你跟他无缘了。话都说到这个份上，陈白自然没有拒绝理由。与此同时的东山别墅内，一只两吨重巨鼠正在到处吃人，变异后的他已经达到了5级，不仅力量超强，防御力还很牛掰，就连宋子琼等人都拿他毫无办法。 他们现在要做的只能是远离他，让伤亡减少。说着，在绿毛惊骇的目光下，巨鼠朝着他们躲避处攻击而来。快！ 所有人快点闪开！大姐，你们必须马上离开这里，不然我们都得死。说着，巨鼠眼中满满爱意，再次张开樱桃小嘴，朝着几人飞扑而来。下一刻，天空一声巨响，陈白靓仔闪亮灯。陈白一个闪电舞，连鞭将巨鼠打废。见到陈白回来，老 baby 兴奋的尿不湿都干了，还好自己赶回来及时，要不然自己这边的家当都被这臭鼠给废掉了。说着，陈白立刻让绿毛收拾战场，并给予战死的人奖励补偿给家人。说着，陆里正在给陈白清点这次的伤亡和损坏，光是伤亡总数就达到了上百人。随后，陈白让其他人先去休息会，他晚点会去清理别墅 区剩余的变异鼠，顺便查明源头。就在这时，老 baby 看出来陈白已经多天没修炼了，当即便要给他介绍一位能人，进来吧，金莲。宋子琼表示这位妹子是自己以前的朋友，先前刚好救下了。因为是律师，可以留下来给陈白打理辅助。说着，陈白咧嘴一笑，一脸想吃的表情。他让金莲单独留下。金莲羞涩的表示，请尽情吩咐妲己。陈白双手缓缓抬起，旗下了。听说你以前是个律师，想必嘴皮子很厉害，那就先让我看看你的嘴遁强不强吧。陈白遇见一只病毒女尸老干妈，要是能将其斩灭吸收，她的病毒天赋将迎来超强提升。 就在刚刚，面对着嘴遁强者金莲，陈白表示很满意。随后起身让金莲来到落地窗边，陈白要给他讲述一下这边的规则要求，但金莲却是直接走到陈白身前鞠躬。其实是金莲受了自身能力影响，他的 B 说着，金莲将耳朵贴近床边，发动技能专心感受。随后，那黄狸般的鸟叫声直接叫到第二天中午。紧接着，陈白带领了数名成员来到一处水坝处，他们猜测水坝里面就是变异鼠的巢穴。虽然这几只臭鼠自己也能轻松搞定，之所以带来这么多人，只是想尽快培养出只的信赖靠得住的强者。哪天自己不在这的时候，也能独当一面。说着，几人纷纷跪地感谢陈白主人。陈白则是让男的以后都改口叫他白帝，教主人怪怪的。随着陈白左手缓缓抬起，这10米粗的肛门下一刻直接破碎，随后众人面板一道道提示音响起，触发特殊任务。下水道的寄宿者，没想到这里还是一处秘境副本，而这次的通关任务就是斩杀所有的变异老鼠和鼠王，调查鼠群变异的源头，奖励看完成程度而定。但是走了2分半，却丝毫没有发现有什么特别
白靓仔帅气逼人，从后方飞出，紧接着一个巨爪攻击给鼠王来了一个剖腹产。丁获得一级装备瘟疫长靴，穿戴后不仅能降低病毒侵蚀，更能靴子所踏之处疫情横行。没想到这小鼠王竟然还能爆出来这等装备，说着陈白便要试试这双靴子臭不臭脚。虽然品质低了些，但要是能集齐是要比同级别的普通装备强上数倍的。如今鼠王已经被斩杀，
现如今任务只剩下调查变异鼠源头这一步，说着又走了五条管道，然而这一次却再也没有看到有变异鼠的存在。说着陈白让几人停下，不能再向前了，因为他感知前方全是大量病毒，能让他的病毒提升的这强度绝对不低，宋子琼等人怕是扛不住。在下水道吸收到病毒与部分病菌是很正常的，但是现在吸收的病毒都是试炼前地球没有的东西，而且种类和数量甚至已经会危害到进化者了。看来变异的源头就在前面不远。说着陈白让老 baby 等人先回去，他要独自探查里面，真是太有意思了，每走一步病毒点数都会急速飙升，真是不敢想象找到源头后会是什么速度。说着前方出现一具浑身散发出绿色光芒的女尸，想必这里就是源头了，真是不错，这里对陈白来说简直就是天堂了，要不是女尸太臭太臭，他都想给女尸来个人工呼吸了。曾经的江城女王现今不仅成为了我的胯下奴仆，为了讨得我欢心，更是连她那高中女儿也一并送给我。就在刚刚，陈白来到鼠疫病毒副本最深处，这里的浓度怕是普通人闻上056秒就得嗝屁，这个大妈怕是被直接毒死了，看来这张卷轴才是这病毒的源泉了。说罢我一把扯出干尸手中的卷轴，这玩意既不是道具也没有说明，真的是有点懵逼啊。这卷轴上面写的是关于瘟疫教派的事情，这东西咋在上一世听都没听过了，先不管那是谁了，单纯这上面寄存的病毒要是我吸收之后估计能大飞猛进。然而当我刚要吸收之时，左手仿佛要脱离控制一般使劲抽出，随后周围空间那阴森的各种气息竟全部朝着我的手臂卷。待所有气息全部消散之后，一旁的干尸直接倒下。叮，特殊任务下水道的寄宿者完成。这么突然直接又给我送外挂了。与此同时，我的手心中竟然出现了一个丑兮兮的标志。叮，瘟疫之印，此乃瘟疫教派的核心成员证明，由无数恐怖疫病凝结。触发任务瘟疫教派，难度 SSS。啥？这玩意竟然是 SSS 级任务，这也太那啥了吧。然而拥有瘟疫之印只是拥有着成为预言中真神的资格，而达成其考验的资格则需要寻找到一名瘟疫使者。虽说这玩意我听得一头雾水，但是它竟然是和神有关的任务，要是能够成为瘟疫之神的话，或许就会拥有着和赫尔罗斯正面一战的资格。说着前方悄然出现一个紫色漩涡，这个就是所谓的 SSS 级任务吗？说着我抬起手感知一番。叮，地狱级难度副本，瘟疫下水道生成中，时间为一个月。卧槽，竟然是比焚化炉还要难的噩梦级。既然副本生成需要一个月时间，那自己也得先出去提升下实力了，不然真吃不消了。而就在我出来之后，东山下水道副本却已成功生成，宋子琼正召集一到十级的人前来练级，这种级别刚好适合他们，虽然一天只有三次机会，但也很不错了。宋子琼能在我来到之前做出这样的判断，这点倒是让我很欣赏，这不愧是江城女王。随后我让其余人最好组队四人或者八人一组，这样能最大程度保证安全，首先生命第一，利益第二。而这几位妇联则是由我亲自带领，因为我也想看看他们的真实水平能到达何种地。爱女儿的宋子琼甚至还将宋哥带了出来，随着我将所有人全部拉到聊天群中去。身为001号的宋子琼属实有点受宠若惊了。经过两分半后，我已将所有相关人员拉进聊天群。就在这时，校花宋哥跑出来质问道，陈白，为何就我没有收到聊天群的邀请？我淡淡一笑，因为我压根就没有邀请你啊，这可是我的后宫群哦，只有忠诚有能力的人才能加入，像你这种见到丧尸只会拉裤子的小女孩我要来何用？宋哥被说的简直想找个地洞钻进去，当初赖尿的一幕幕重新映入脑海中。切，陈白你不要小看人，我已经长大了，不再是小女孩了。说着我将兵器库摊开任宋哥挑选。好啊，既然你说长大了，那就挑好装备，待会让我看看你在副本中的表现吧。很快几人再次来到巨鼠副本，宋哥拿着小刀躲在巨鼠后面，你们都不要来帮忙哦，我要一个人解决他们。随后我问向陆里和宋哥天赋是什么，陆里表示自己的天赋乃是 B 级虚幻之象，能够根据想象创造出无实体幻影，只是在战斗中用处不大。而宋哥天赋则是 C 级天资聪慧，经验和熟练度的增长加快 50%。 原来这妮子是加速型的呀，貌似在战斗中用处也不大，不过根据超快的战斗经验成长，宋哥的天赋竟然一下子解决了三只变异鼠。怎么样，这巨鼠比丧尸强吧？哟吼，还不错，看在你这么想成为我的后宫份上，那我就勉为其难答应了。听闻宋哥一脸傲娇，切，谁要加入你的后宫哦，我只是想证明自己。哟吼，好吧，那我尊重你的选择，那就不发邀请给你了。哎呀，别呀，别不发呀，我想加入还不行吗？哟吼，看来还是不太情愿的样子，那还是算了吧。宋哥不像他老妈性子比较害羞单纯，直接被说得尴尬至极。宋子琼见状走过来抚摸着女儿道，好了主人，你就别逗他了，他是想加入的，今天早上他还在因为我给您介绍金莲而不是他在和我生气呢。哎呦呦，还脸红了，看在你妈的面子上接受邀请吧。叮，恭喜加入白帝宫。见到自己加入后，宋哥兴奋地跑去杀怪，这真是个傲娇的小公主啊。听闻老 baby 妩媚道，她只是嘴硬，您放心，等副本刷完回别墅，我保证让她乖乖地叫你爸爸。你这送女儿的操作还真是果断的。当然要果断，在这个变化的世道，小哥这样没吃过苦的大小姐有您这样的一位爸爸，对她来说可是天大的好事啊。赵女拥有 3S 梦境天赋，在梦境中杀死一只怪物，现实中也会死去，然后这样牛掰的一个人现在却要认我当师父，并要我教他练习昆字剑诀。就在刚刚，陈白成功通关下水道副本后，并将通关视频以师同臂的观看上传到面板网络上。与此同时的某酒店总统套房内，一美女成员正一边泡浴一边研究六脉神剑，突然她瞳孔猛地一缩，没想到白帝居然又通关副本了，相比之下自己可是连副本都没见过，看来有时间得去巴结一下
下他才行啊。不过这群主身旁怎么这么多女娃子，看来不好下手啊，得想想别的招数才行。那个可是十级的 boss 啊，群主真的好强哦，跟在他身边的女人也太幸福了吧。蓝毛女为自己不能和陈白一起研究昆字剑诀表示很遗憾。另一边的成员阿强看着视频也感叹着，这群女孩子天赋倒是还可以，就是这个实战经验真是太差了。确实明明是那么弱的老鼠，最后却需要白帝亲自出手才能解决。不过最终那个 boss 看起来很强啊。与此同时的西方进化者看着视频露出来怀疑神色，这东方烈等人绝对不可能比 S 级天赋的汤姆强，我们只是运气不好没遇到副本而已。而此刻在安排大量人员疯狂刷副本下，基地这边也储存了不少装备。陈白让老 baby 尽快配合创立基地的经济和装备交易规则。说罢陈白从裤裆下掏出三件物品，看似无比高贵的物品陈白让老 baby 随便选一件。首先这个长得像恶魔果实的东西就是可以吞噬血肉成长的城墙材料，比我们能建造的任何围墙都强，利用好了也有很强的威慑。第二个则是能够独条十秒回到标记城池，效果是制造材料而定，这可是可以保命的东西，有了这个我们绝对可以在短时间内成为江城唯一的统治者。最后这件相比下就显得平庸了些，陈白见状却是轻微一笑，怎么不喜欢这件装备吗？怎么会呢，老 baby 不愧是人精，虽然陈白是让他挑选，实际上他早看出来陈白想让他选最后这件，毕竟这可是可以随意改变身材和外观的装备啊！只要有了这件装备在，就可以让主人每天如同新婚一般。只不过今天不是我陪你哦，主人，之前不是说好了吗？结束后就让小哥正式见罢了，我这去给他好好打扮一番。您稍等，很快在两个半小时后，数名女孩累得躺在陈白的十米大床上睡觉，陈白则是一脸满足的回眸一笑，之后便是首次穿上那件瘟疫长袍。今天他打算再次前往副本，看看能不能再爆出来一件瘟疫装备。要是能凑齐三件瘟疫套装，那自己的实力将会得到质的提升。就在这时，一位叫做梦梦的 ID 向陈白发起了私聊。梦梦这名字陈白很是陌生，前世连听都没听过，原来他是向我求指导的。陈白也颇有兴趣，要是信得过自己的话，就将天赋发过来看看，这样能得到针对性的去了解。女孩犹豫两秒半后，果断将自己天赋一五一十的向陈白讲述。陈白不明白前世为何没听过这号人物，但既然是自己群里的成员，那么应该也是先行者才对，那天赋绝对也差不到哪里去。下一刻，陈白震惊的想吃500斤时，对方竟然是3 S 级的，而且还是无限成长属性的超自然能力。这么强大的能力，在前世必然是不可能籍籍无名的，看来是前世他提前陨落了。由于3 S 级天赋比较复杂，陈白让对方将天赋技能也一并告诉。少女表示能力一共有3个，梦蝶是进入与现实世界相同的梦境世界的能力，也能用来进入别人的梦境，还能从梦境世界中取出一些东西。织梦则是调整梦境世界中的任何东西，不过目前我能调整的东西很少。童梦则是通过创造梦境图腾来邀请其他人进入我的梦境世界，这真是个好能力啊，只要不被发现本体，那几乎是无敌的存在啊。说着少女便想邀请陈白前往他的梦境指导他，然而陈白也不是傻子，进了你的梦境那我还能出来？你的梦境对我没有任何保障。说着少女让陈白放心，因为他这边会和陈白签订一份进化者契约，并承诺不会对陈白做出任何危险行为。陈白很是好奇，这个契约确实可以完全保障自己的安全，就是这契约需要10金币有点贵，哪怕是自己打了这么多副本都不一定给得起，他要是能打到10金币的副本，那又何须向自己请教。听闻少女表示自己在梦境中杀死的怪物在现实中也会死去，还能通过织梦来调整梦境中怪物的暴率，所以我刚好凑足了金币才来找你，并会赠予精神感知地级技能书作为自己的学费。不得不说这天赋丝毫不比自己的病毒君王差，既然都做到这份上了，陈白自己也没拒绝的理由。而少女之所以会这么急迫寻求帮助，是因为自己的本体在现实中很弱，而且她最近总有这种不好的预感，要是自己的战斗技巧得不到提升的话，那么自己很快就会死去。不过她这个预感确实没错，她的能力对身体没有任何提升，这无疑是一个巨大弱点。或许上一世没听过她，也可能是因为提前嗝屁了吧，但是如此强大的天赋一定要招揽过来为我所用才行。随着陈白点了同意之后，来到床上静静躺着，紧接着陈白眼睛一闭，下一秒陈白出现在一处房间内，眼前的红毛萝莉正是梦梦。陈白的能力再次提升，这一次不仅仅是战力的提升，更是秒变一夜37次郎。就在刚才，三 S 级异能者戴波莲请求陈白指点，并邀请陈白前往其梦境。陈白表示房间只适合床上运动，不适合指点。听闻戴波莲放下小熊，随后哗啦一声，眼前出现一个时空门。戴波莲表示这是连接附近体育馆的通道，让陈白随他出去。陈白震惊了，没想到他的梦境世界竟然如此之大。然而戴波莲却表示梦境世界是独立存在的，并不属于他，他只是作为梦境行者能够进入并改造他而已。而且经过了他这些天的探索，他了解到了梦境世界应该是跟现实世界相互映照。随后陈白表示不浪费时间，直接开始练习。随着戴波莲的走近，空间宛如一条梯子一般连接着各处地方，随后戴波莲一个响指，当当当，连连要有光，霎时间体育馆周围的灯竟然全部亮起来。陈白双手摸裆叹气道，没想到这小妮子还挺中二，首先想要提升现实的战斗能力，最好的方法就是不利用梦境能力战斗。虽然戴波莲说在梦境提升过很多精神属性，但是陈白还是让他全力攻过来。来了呀陈白大人，看我的阿威18拳。然而看
看似威猛的一拳在陈白眼中却像个过家家一般。见到自己的攻击被轻易躲开，戴国莲干脆撒泼滚打，使出王八拳。陈白表示很为无奈，这感觉跟个五岁小女孩一样，怪不得上一世中途死掉了。第一点，控制重心打出去收不回来的拳头是最弱的。第二，锁定目标，你要知道你自己要打哪里，而不是乱打。至于第三，多观察对手，不要只顾着自己进攻。陈白让戴国莲练习的时候注意这三点，出拳招式这些角度陈白都给他一对一纠正过来了。在梦境的时候多找点异兽练习一下，尽量用自己的力量对付。很快来到七天后，东山别墅这边目前已经相对稳定，老 baby 已经将陈白的安排做得很好。见状，陈白这几天最近的异兽都清理过一遍，接下来会出去外面一段时间。通过道具变身后的宋子琼表示很震惊，虽然陈白很想凑齐鼠疫三件道具再离开，但是还剩着最后一件，没必要为了建立级道具在这边浪费太多时间。这时宋医生阴婀娜道，让陈白出去后记得想他们早点回来，不然您这白地宫没了您发大水没人治理。哟吼，那今晚我们商量一下将出水口堵死他。说着又是一大群人彻夜未眠的一晚上，画面太过辣眼睛就不给大伙看了。第二天一早搞完事后，陈白趁着大伙睡觉早早离开，刚出门绿毛就走进来找陈白。绿毛表示山脚下有人聚众闹事，不过人已经控制住了，本来要按照规矩办事，不了他们说是陈白的同学。说着陈白当即要下去看一下究竟是哪个老同学在闹事。看着陈白走下来，几人大叫出声。经绿毛讲述，这群人都是不满我们每天一铜币的收费，既想要白嫖安保和聚集地，又不想要付出代价。见到陈白下来，男子兴奋大叫，陈白是我呀，我是蔡大坤啊。听闻陈白却并未理睬，我们的规矩并不苛刻，一个铜币只需要杀死一只丧尸就够，就算杀不了聚居地里也有可以赚钱的工作，你为什么要聚众闹事？然而蔡大坤却是一副正义凛然的样子。陈白，不是钱多少的问题，末日降临我们要守望相助，你现在有资源就应该帮大家渡过难关。听我这个学生会长一句劝吧，陈白，达则兼济天下，取消这个规矩，大家会感激你的。陈白笑了，都懒得和这些人扯犊子，直接发话，所有人都听着，这里就是这个规矩，接受不了的马上滚出去。陈白的黑光病毒再次迎来强化，这一次更是衍生出第三种形态肌肉强化，让陈白拥有最强护盾的同时还能拥有金枪不倒剑。就在刚刚，陈白以前的同学带头在闹事破坏规则，陈白愤怒表示这就是这个规则，受不了马上滚蛋。念在曾经是同学份上，陈白没有做得太狠，说着让绿毛开始倒计时，要是两分半后还不走直接动粗。切，陈白别以为你现在得意了就赚了，我可是班长，这是为了大家谋福利，大家都会感激我的。别说一个两分半了，就算是七个两分半我也不会走的。这种竟想着白嫖不要脸的话，就连一旁的保安都听不下去了，少放狗屁了，一个铜币对这里的任何人都不是负担，不愿意交的不是废物就是自私吝啬，我们不保护这两种人。另一位保安也戏耍道，赚不到一铜币的来我家当看门狗吧，我出两个铜币哈哈哈，还是滚吧，阵地是我们建设的，与你们无关。说着蛇仔明被这些嘲讽话气得差点大小便失禁，随后大吼一声叫上同学们一起走，表示这种地方狗都不愿意来，给我等着陈白，你会后悔赶走我们的。就在这时陈白开口叫住蛇仔，怎么陈白这么快就后悔了吗？但陈白的右手幻化出爪，随后一个阿威十八爪送蛇仔明去领盒饭。蛇仔明傻眼了，他做梦都没想到那个憨厚老实的陈白会这么果断对他出手。切，要是一个废物在我面前装完逼再跑，那我确实会后悔的。说着绿毛喊道，还有一分钟，其余的人再不跑下场就是这样。很快经过这一杀鸡儆猴的做法，番薯昌眼睛大尿，表示自己以后都会很乖很听话，请求陈白再给一次机会。哟吼，看来还是有聪明人的嘛。陈白罚他五个铜币一天，一个月后恢复原价。见状其余的同学也纷纷表示自己也同意接受处罚。刚处理完徒弟戴波莲就发来信息，他表示在现实中提升好难，如今自己的精神力提升虽高，但是却并没有任何攻击力，不急，至于精神类的书会慢慢帮他寻到。戴波莲问陈白在哪个城市，等自己有能力出门了就去找陈白，然而却发现两人相隔并不远。陈白表示戴波莲要是同意加入陈白边边的话，自己可以亲自去接他，记得上一世在武昌周边拿到过一个 S 级职业任务，既然要过去的话就顺便去看下还有没有吧。与此同时，另一边一群人被困在宿舍，如今的食物最多也就再吃两天半，因为他们正被一只丧尸困在此处，这只丧尸领主嗅觉特别灵敏，只要在十楼之下就能被他所察觉。经过这些天的被困，他们都快感觉不到希望了。就在这时，少牙针指着外面大喊，那是什么？他们只看到一个残影在大楼内跳来跳去，几人感觉那也是一只丧尸，得赶紧拉好窗帘别被发现了，但少牙针却认为这可能是个人类。什么鬼，阿珍你是认真的吗？人类的速度能飞那么快？少牙针却很肯定地说，因为他有着和别人不一样的视力，这也是他的能力之一。快看，他朝着我们这过来了。暴君丧尸也注意到了陈白，哟吼，居然在这里还能有意外的收获呢。正好武器设计图里需要用到一副暴君之骨，要是用巨锤的话说不定会将暴君之骨弄歪，所以还是直接斩首吧，这样更保险一点。看着宛如昆虫大小的陈白，众人纷纷问向少牙针他们的对战如何，他们在打着呢，那个屌毛的右手变成了一只爪子，然后那个丧尸竟然被他杀了，他好像还在吸收了那只丧尸。等等，我好像看到那屌毛的脸了。然而随着陈白吸收暴君，陈白的各类属性也将会有所提升，最重要的是黑光病毒获得了最新形态肌肉强化，然而这样的强化还可以将其形成一个最强的防护盾，这个技能可以使任何部位的肌肉达到强化，而且在强化后还能使肌肉原本的形态不变。想到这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比如那啥137次郎。就在这时少牙针大声喊到陈白，四目相对的一瞬间陈白懵逼了，这个好婆是谁哇？
我只是将自己的进化者编号告诉同学，却让一旁的室友惊掉下巴。他们怎么都不信曾经背着自己打飞机的室友，竟然是史上第一个进化者001号。就在刚刚，陈白刚要前往戴波莲的路上遇到一只主宰丧尸，顺手解决的时候，刚好碰到被丧尸围困的同学。见到陈白后，少牙真开心大喊，却突然被一旁的男同学捂住嘴巴拉回去。毕竟他们现在无法确认那个就是陈白，万一他是怪物所化，那我们全都得嗝屁。然而这一幕怎么可能逃得过我靓仔白的察觉？很快，陈白就爬到20楼的窗户上喊道：“刚刚你们在叫我吗？我就是陈白。”听闻少牙真冲出来大声喊道，随着窗户拉开，陈白才得知这是宋哥的好闺蜜邵雅珍。进来后，陈白向一众同学发出邀请，表示自己在东山别墅区建立了一个聚集地，要是他们没地方去可以去那里。如今宋子琼在那里帮忙管理，红多爹死嘎，陈白你居然这么棒吧。但是其他人可就不信了，陈白这软弱性格还建立基地，还数百人，还让江城女王来帮忙管理，这谁信啊。但陈白却懒得跟他们扯，直接让他们过去就是了。下一刻房门打开，熟悉的面孔再次出现，三位竟然都是陈白的大学室友。看到曾经的好友，陈白有点小激动，情绪一下子回到逃课去网吧的日子。原来是降临那天，阿坤为了追班花邵雅珍，组建了很多学生去玩剧本杀，所以被困在这一带。只是当时陈白请假了就没叫。说着陈白让舍友们前往自己的聚集地，不过那里有个规矩，就是每天必须上交一个铜币。阿坤表示 OG8K， 要不是他们被困在这里这么多天，估计金币都有了。只是这里离聚集地还有很远，途中还有着怪物，他们怕死在路上。陈白却表示刚刚那种暴君丧尸还是很少见的，刚刚自己从那边过来路上很是安全，自己还有着其他事，所以就不能带各位去了。随后陈白从裤裆下掏出一堆装备交给众人，这些低级装备反正自己也用不上，一路上拿着这些问题不大。交代完一切后，陈白再次离开。很快陈白以800码跳速赶往戴波莲处。就在这时，戴波莲提示群里有一个叫韩王的正在诉苦，他表示自己的能力可以帮到他。韩王难不成是韩笑？看来得找个隐秘地方闲了。然而这群同学刚准备商量着该怎么去聚集地，毕竟这么远的距离他们连一个能打的都没有。就在这时，众人齐齐看向窗外，因为刚刚才离开的陈白再次出现。刚进来，陈白立刻问室友要一间安静的房间，并催促着室友赶紧带着他进去，时间太急。就在这时，邵雅珍喊到陈白，原来他想问陈白要宋哥的进化者编号。陈白爽快回答99025。见到加好友，两位室友也问到陈白的进化编码是啥，陈白回答001。听闻室友以为是自己听错了，还是说陈白在开玩笑，哈哈哈，陈白都是进化者了，你这冷幽默还是一点变化都没有啊。但是另一名室友却是拍着其肩膀表示加了就知道。下一秒，丁，001号进化者白同意了好友申请。见状，室友起正震惊的嘴巴就像嘴巴，他没想到陈白竟然说的是真的。一开始他们以为陈白只是运气好抽到一个超级靓号，但也许这也是进化者的循序，如果这样，那陈白就是第一个成为进化者了。就在这时，阿强问到他们还记不记得之前陈白在寝室群发的内容。为此学校将体能测试提前到了6月中旬，所以当时他们都被迫体能训练了一周。别这么一说，启正恍然大悟，难不成陈白在那个时候就已经知道末日的事情了吗？但是也可能纯粹是巧合。不过也正因为我们当时锻炼获益，才让我们存活下来。校花得知好闺蜜和自己暗恋对象有一腿后，不仅没有生气，反而俏脸一红，为了掩饰尴尬，在他人的注视下慌乱离开。刚出大门，校花就站在门口发春，脸已经红得像猴屁股，一股难以抑制的情绪突然涌上心头，让她欲罢不能。原来刚才她通过了宋哥得知好闺蜜和陈白的多人游戏秘密，经此一幕，仿佛自己的新世界任通八脉被打开一般。怎么会这样子呢？为什么得知他们有一腿之后，自己不但没生气，反而还很开心呢？好想加入他们中间啊！不行不行，我可是三好学生，不可以有这样坏的想法。我与此同时的另一边，陈白在戴波莲的邀请下来到其梦境空间处，刚进来就已经看到早早等候的三人，而这个就是正在请求帮助的韩笑。刚见面就拍了两吨马屁，却被戴波莲吐槽是个马屁精。另一个防毒面具男则是韩笑好友，拥有 SS 级的天赋恐惧化身，为了凑整顺便一起带进来了。见状韩笑哭唧唧的，原来他自己这个 S 级天赋精神掌控才是这里面最菜鸡的一个。不过陈白却表示韩笑虽然天赋不足，但运气还不错，要是前天你遇到小莲就帮不到你，因为他之前还只是能将我们拉到他所在梦境位置，现在却可以将你的梦境图腾为核心，让大家来到你这边，这也是他昨晚才领悟的。说着陈白让大家抓紧时间，毕竟戴波莲一下子操控这么多人，时间上有点紧迫。原来韩笑有一个专属的副本任务，是关于他强大精神力的起源和传承，而副本地点正是红星精神病院，刚找到的时候就已经形成副本了。韩笑当初也只是进来过一次就放弃了，因为这个5到12级的噩梦难度不是他自己能通过，但如今也没办法等到最后面自己升级了，因为自从他放弃副本之后，宇宙一直就提示察觉到有人到来，并且会在短时间内让副本消失。听闻陈白二话不说直接打开副本任务，丁，随着陈白的选择，几人也是顺利进入梦境内部。然而刚进来就有着一只小怪跑出来了，这是一只护工怪物，但韩笑却表示这种小怪看起来弱不禁风，实际上却是很强。听闻面具男便想要试试自己的能力，下一刻女怪宛如恶狗扑屎一般朝其飞去。然而随着沙沙沙的声音，面具男身后出现一个巨大的稻草人，女鬼下意识的跌倒，仿佛一瞬间自己像是活过来了一般，心脏都猛然跳动了下。紧接着面具男打了个响指，与此同时的女鬼却在拼命的捂住心脏部位抽搐着，直接大喊两声半哑灭蝶之后便死亡。看着
着这瞬间秒杀的能力，韩笑只感觉小丑原来只有自己。随着女鬼死亡，其掉了的装备竟然是一本精神力攻击技能书。面具男将其装备扔向众人，没想到一个小怪居然还能爆出装备来。如今精神类天赋也只有韩笑跟戴国莲两人了，韩笑却表示留给戴国莲，自己则是要专属物品就行。而且他的天赋技能里面也有类似的技能，所以戴国莲很开心的收下了自己第一个攻击技能。随着他将技能书往菠萝处一放，便已经将此技能学会了。陈白让戴国莲现在释放一下这技能，但是戴国莲却表示这技能虽然杀伤力不大，但是范围比较广，说不定会将周围的怪物都引过来了。但陈白却表示问题不大，因为他要的就是这效果。忽然一个个的爪要杀到什么时候？下一刻一阵粉红色光芒浮现，亮下众人的钛合金狗眼，随后粉色的精神攻击将这一带都覆盖。哎呦呦，这引怪的效果还真是不错呢。接下来就开始收割了。陈白一招秒杀十万怪物，震惊了全场队友。看似这只是普通的穿刺，实则里面的都是附带病毒穿透属性的深渊刺，而前方防御极强的十万只怪物，但在陈白眼里如同纸。就在刚刚，陈白带着几人进到韩笑的专属梦境，为了将怪物一举消灭，陈白让戴波莲使出精神攻击引怪，不多时几人就被无数只怪物给包围了起来。哪怕是刚刚还是高傲的面具男，此刻也不免露出凝重的脸色。戴波莲担心问道：“师傅，这么多怪物真的没问题吗？”见状，陈白双手摸裆，表示完全 OG8K， 正好可以用来测试一下自己的新技能。听到陈白如此自信的回答，众人的腰杆不禁挺直了几分。来吧，看我的阿威十八刀！刷刷刷，数只怪物嗝屁领盒饭。面具男也释放出自己的看家本领——恐惧之源。下一刻，影子宛如飞射出去，将一代怪兽绞杀干净。戴波莲也从裤裆下掏出了自己硕大的加农炮，三炮下来，前方大片怪物回家见祖宗。这种强大的召唤物让其余两男都不仅羡慕。在这梦境空间里，戴波莲堪称无敌啊！这创造能力也太变态了，说不准之后还能创造出高达呢。但同时，几人也很疑惑陈白为何迟迟不出手，貌似白帝在等待着什么样子。两分半后，陈白沉重吐出一口气，好家伙，终于蓄力到极限了，这个技能就是鸡肋，看来在实战中很难蓄力出手。下一刻，陈白双臂猛然朝着地面拍下来，此刻地动山摇，无数的病毒实体尖刺朝着地面每一个方向钻进去再钻出来，霎时间以陈白为中心的方圆十里怪物全部被刺穿秒杀见祖宗。众人震惊的嘴巴就像嘴巴，这他喵也强得离谱了吧，仅仅一击就秒杀所有怪物了。下一刻，两女怪物却在陈白身后悄悄拿起木棍，韩笑见状猛是一惊，小心后面还有两个没死。说罢，韩笑两道能量飞镖朝着前方飞去。下一刻，陈白徒手接住两柄能量飞镖，随后陈生表示这两护士是自己专门留下的，但韩笑此刻关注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陈白徒手接住了自己全力一击，还是单手啊。说起来，陈白自从获得了黑光吞噬后都还没有怎么使用。随后陈白一挥手，黑光病毒笼罩着两护士全身，这种低概率能获取少部分记忆的事只能看运气了。就在这时，一段不属于陈白的记忆涌进脑海，只见一名少女被绑在十字架上，其肚子处画着一个红色的魔法阵，在少女的恐惧叫喊声下，其前方出现一个满身血迹的医生。只见医生摸着另一名护士温柔开口：“怎么吓疯了呢？心理素质也太差了吧，还打算将你献祭给主人呢。”另一边不知情的两护士却在叹息着，康护士这么好的人怎么会好端端的疯掉呢？陈白从两护士的记忆得知关于十六的暗语以及这些恶魔的阵法，这让他想起来了自己前世还是恶魔猎人的时候，曾听闻魔都某个精神病院副本与恶魔有关，甚至还可以召唤恶魔降临，只可惜当时自己的等级早已经超出副本限定，便只是看了下进化者论坛里相关的帖子，后续便没有太在意过。整理好一切后，陈白叫道几人继续前往韩笑的专属任务线索，大家小心一点，不要分散，在这里很可能还有相当强悍的生物存在。经过两个半小时的探索，几人也没有查询有关的线索，加上之前的引怪导致他们这一路上连一只怪都没见着。突然陈白在一处地方停了下来，这个地方和视频中16出现数字频率最高的地方有点相似，面具男却表示管他16还是18的，他现在只想知道副本的 boss 为何到现在都没任何动静，难不成是被白帝吓得不敢露面了。话音刚落，一道邪恶的声音传了出来：“年轻人未免太自大了点吧。”听闻几人立刻做出战斗准备，下一刻一双冰丝玉足缓缓浮现，随着怪物缓缓靠近，他开口表示自己就是红星精神病院的院长，同时也是所罗门72种魔神第16位魔神节派的使者。啥？他是恶魔，竟然还真有这种东西存在。然而一脸淡定的陈白却让魔物很欣赏，表示几人都得成为主人的祭品，不过那个可爱的女孩要是愿意忠心服侍主人，并为主人诞下后代的话，还是免除一死的。嘿嘿嘿，这下的戴波莲吐出38句精美国粹回怼。这时陈白却咧嘴一笑，开口道：“不就是个由人类转化的低等魔鬼，你还挺拽的呀，真有能耐就出手给爷爷们看看，别在那里说些鸡巴话来搞笑。”曾经不起眼的感冒病毒竟然被陈白不断升级成最强杀招，不仅一个技能秒杀最强恶魔对手，还能让队友都瑟瑟发抖，生怕自己一个不注意被传染。就在刚刚，陈白副本首次遇见恶魔，面对恶魔的鄙视，陈白当即嚣张回怼。看见嚣张的陈白，恶魔全身冒出紫红色气息，当即就要让人类认清现实。来吧，主人请赐予我力量吧。
随着四眼怪怒吼一声，周围顿时形成一个精神磁场，众人在这精神压迫的磁场下纷纷跪地不起。哪怕是戴波连这种擅长梦境的异能者也不仅抱头紧缩，但此刻陈白面色也不好受啊。这刚好是他最讨厌的精神力特长型魔骨，可以源源不断的精神力压迫，虽然他的精神力不低，但却没有任何精神类能力，这样耗下去迟早出事，所以陈白当即一把冲出去，打算速战速决。很快陈白一个闪身来到恶魔身前，并一拳轰在其腰子上，然而正面挨上一击的恶魔却是咧嘴一笑，来得正好人类，说罢前方燃起一股暗红色能量朝着陈白飞去，还好陈白立刻转化盾牌才将其挡下。这一幕不仅让恶魔很是欣赏，确实有些实力呢，居然能硬扛下我这一招，不过你终究无法突破我的地狱黑眼，而继续拖下去的结果就是被我的精神力压迫给击垮。只见原本从容的陈白脸上挂着一丝凝重，见到对方竟无路退无门，恶魔当即发出邪魅狂笑，仿佛已经看到了几人惨死的结局。只见下一刻含笑咧嘴一笑，以他为中心的周围瞬间形成一个保护罩，仅仅片刻众人的精神压迫就消失。几人不仅怒喝含笑居然有着牛掰技能，干嘛不早点用，含笑见状只能尴尬一笑，表示自己也有点懵逼，只要自己的精神力稍微释放就能抵抗得住对方的压迫。见到几人精神压迫消失后，恶魔立马就猜到了含笑拥有含家血脉，也是他主人的后代，别以为依靠血脉抵抗了精神压迫就没事了，地狱黑炎依旧能将你们化为灰烬。卧槽，你不是他主人的狗吗？这样对待他的后代，小心你主人把你剁碎了丢海里喂猪啊。但恶魔却表示韩家不过是背叛主人的家族，杀了他的族人说不定还能得到主人的赏赐，化作地狱黑炎中的灰烬吧。很快地狱之火再次在其口中凝聚，三人见状立马朝其飞去，不好，快打断他，不能让他喷火。下一刻恶魔一个喷嚏，刚刚才凝聚完成的大招却被自己打断了，几人见状立即停下观望。卧槽，这老东西还会感冒吗？还是说这是他的新花样？此刻站在身后仿佛看穿一切的陈白缓缓开口，生效的比我想的晚些，看来你的体质在低级魔鬼中还算不错的。只见恶魔一边咳嗽一边怒喝，小子你究竟给你爹做了啥？哟吼，还敢耍嘴皮，这只是一个让你不听打喷嚏的技能罢了，只是最近我将它升级了，这个技能变成了流行感冒之肺部感染，对目标释放后根据双方的差距十分钟前会进入一个阶段，这一刻它会全属性的缓慢下降，三到五分钟就会出现打喷嚏症状等一系列，体质降至半数以下时进入第二阶段。听着陈白的描述，恶魔怎么也不相信自己如今还会感冒生病，但是自己的身体却是如他所说，此刻已经进入了第二阶段，如今所有的恢复能力减少 90%， 呼吸都开始衰竭了。很快恶魔呼吸不断仓促咳嗽，不能就这么死掉，我可是高等生命亚灭蝶啊。最后恶魔迎来自己的第三阶段，丧失呼吸能力，然后嗝屁领盒饭。其实陈白早就知道结局的，毕竟恶魔也是需要呼吸的嘛。下一刻随着恶魔死去，通关的声音也开始响起，由于斩杀了12级的地狱使徒，奖励贡献点3万。而当陈白转过头时，三人却害怕的捏住鼻子瑟瑟发抖，他们生怕一个不小心吸景点病毒落得跟眼前恶魔一个下场。见状陈白却笑着表示自己的肺炎不会传染，只能是自己主动释放技能。听闻后几人还松了口气，并夸赞陈白这一招无敌了，不过陈白却让他们别拍马屁，毕竟这只恶魔体质不强才有这等效果，况且不需要呼吸的恶魔也有不少了。就在这时，含笑发出疑惑，明明都击杀了副本 boss， 为何自己的专属任务还未完成？看来副本还隐藏在某处。不过在此之前，陈白得先发个通关视频先。众人表示都不想出名，因此要求隐藏容貌上传。而这一个副本难度攻略也将收取5个铜币观看。不多时，众人接连收到陈白等人的通关视频后，猛士一惊，这个白帝还是猛啊，咋三天两头通关副本的呢？而且每次打的 boss 还真高。与此同时的某个角落，一名男子咧嘴一笑，打开视频，白帝嘛，咱们很快就会见面了。